需要留现代音乐，简谱现谱几个问题，手调简谱才能理解音乐。简谱记录的是手调，但手调并不意味着只是简谱，它是指我们能够在一个调性内判断旋律的走向、音程关系及和弦级数、解决规律、从属关系等。会看简谱但没有手调感觉，或看五线谱但能迅速反应手调的情形都很多，需具体情况具体分析，不能一概而论。手调对于理解音乐旋律走向、和弦关系都非常重要，对于创作或编曲也非常的关键。完全没有手调的能力，只有试奏的技能，不容易真正的深入全面的理解音乐，这一点我是认同的。但音乐怎么样才算是理解？书读百遍，其义自现；琴弹百遍，其义也自现。即便不懂手调，他也对这些曲子有所理解，因为弹了太多次，他知道旋律的断句，知道和弦的轻重缓急，知道那个时期的风格特点，怎么在演奏上做处理，能说他完全不懂吗？反之，只是了解了手调旋律或和弦级数，就等于理解音乐了吗？也不完全是。手调简易而上手，线谱复杂无意义。有这种想法的是因为把音乐考虑的太过简单，以为只有单旋律加调内那几个和弦的流行或通俗民谣曲调，对于真正不同风格、不同题材、结构、时期的音乐都不了解。音乐的场景并不只是简单音乐素材的创作或个人理解，专业演奏或排练演出是需要快速的试奏能力，有可能一天要排练好多曲子，甚至交响乐队规模，让每个演奏员都理解这些音乐中的手调关系、作曲技法、曲式结构分析，显得没有太大意义。精准快速地把音乐演奏到位才是目的。五线谱能包含的音乐素材信息远远大于简谱，简谱所能涵盖的信息容量太少，不直观，遇到各种复杂和弦构成、节奏组合、转调离调、多声部、总谱、分谱、不同技法标记、旋律线条高低起伏、视觉快速反应，简谱显得非常弱。传统钢琴思路错误，只注重五线谱，不理解手调。同传统钢琴老师探讨这个问题没有意义，因为其目的就是要精准快速演奏，应该同编曲者、音乐创作者探讨，就会得到更多肯定的答复。而单纯从钢琴学习的角度而言，五线谱是必须的，有手调能力更好，但也并不意味着要用简谱。个人的感觉是两手都要抓，两手都要硬，一条腿走路总不稳的，哪怕那条腿再粗壮。初学者线谱难坚持，简谱更适合。这种情况确实存在，但也有很多人走上了键盘演奏简谱道路，手调感觉可能也达到了一定的程度，却无法到达更高的层次，也是对五线谱和精准的传统音乐技能没有系统训练造成的遗憾。这个人群也不小，所以如果是坚信简谱的功用，就去实践它，会有大批的爱好者因为这些努力付出而受益，推广者也可以从中找到成就感或实现个人价值，但不必以此想要去颠覆几百年传统音乐、传统古典钢琴的学习重点和经验。手调固定调完全对立吗？多年前曾跟交响乐团一起排练音乐剧，拿到的便是厚厚的一本五线谱，乐团的演奏人员马上跟着指挥的速度开始，而我还需回去再做一些准备工作，分析和声走向，做好标记，
进行一些手调分析等，才能进行演奏。这便是手调能力大于固定调能力的弊端，更适合做编排而非即时演奏，但过程中其实也锻炼了自己线谱试奏的能力。而后期乐队的一些和声效果、重编、声部之间的旋律线条配合等，也因为手调的能力得到优化。以此为出发点，对待事情研究要深入全面，探讨客观，才会有真知灼见。不能以个人喜好或对什么很熟悉就放大它的作用，而要一直抱有开放的学习心态来看待。不同的谱子类型是适合不同的需要，没有谁好谁坏，谁对谁错，适合的就是好的，全面掌握才是目标。简谱是非常好的一种记谱方式，帮助没有太多古典音乐五线谱学习经历的人去理解上手音乐的演奏，但其能包含的内容太少，能到达的音乐里的素材程度不够。若要把音乐内容含量较高的音乐写成简谱形式，将会非常混乱，试奏能力难度远超五线谱。另外，音乐发展已经几百年，人们也是一直在不断的优化和提升音乐学习演奏的效率，而这么多年下来，五线谱的确是最普遍最科学的一种记谱方式。很多知识啊，在学习过程中用以前的思维无法解决时，才会发现其他记谱方式或思维方式的用处。因为信息来源越单一越片面，越容易造成盲从和自大，因为从来没有或不愿听到其他对立的见解，打不破自己的舒适圈，永远碰不到这些问题，很多想法就会偏向纸上谈兵，实际运用中也便只能侃侃而谈，而非侃侃而谈。